大家好，我是陈立农，祝福大家及所有的农堂阖家团圆，中秋快乐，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家人，愿你天天开心，平安快乐。起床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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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一起去桃浦路1003号吃早餐吧。小朋友，快接我电话啦！不要老是熬夜这么晚，快点去睡觉啦，这样我才能梦见你。灯光、音乐、鲜花，我全都准备好了，你准备好，今晚嫁给我吧。